拢扫好啊吼。吼，咱 QR code 收起来，你若无扫到，你就算旷课啊哈。吼，你个大学部的同学，恁先扫一下吼。好，安尼若咱即摆咱收起来哈，咱活动就开始啊哈。bắt đầu OK 哈。好，好吧。好啊，咱各位幼稚各位同学，大家午安，大家好哈。啊，真欢迎各位啊，咱有现场嘛有线顶的朋友来参加咱即届即个啊台英双语国家的一个座谈会啦哈。大先呢，我先来绍介咱台顶的来宾啦哈。先为我正面开始哈。咱正面呢。这是 Jenny 哈，是咱 Scotland 台湾协会的现任的会长哈。长久以来拢做咱台湾甲 Scotland 之间的这个交流活动哈。最近嘛出一本这个台语、英语甲华语的三语对照这个囡仔的绘本啦哈。这咱连讲嘛，个专门来做一个绍介哈。咱先到咧拍声欢迎 Jenny 哈。过来。伫我倒手边呢，是咱即个现处是台湾罗马日协会的理事长，嘛是咱台湾南社的前社长张福柱张医生，咱嘛好声欢迎一下咱台湾罗马协会以及台湾南社嘛是长期以来拢推动即个台湾学的教育，个台湾母语这方面的推动，个台语罗马字化的即个推动，嘛长期做真久除了咱台顶的来宾之外呢，咱现场嘛来真侪来宾啦大先呢，我就先介绍拄坐伫咱头前呢，嘛是咱即届台南市议员当选人咱朱正宪朱议员朱正轩朱议员欢迎过来嘛是咱即个新科咱最近拄当选嘛是即个咱台湾基进。第一届呢，伫咱台南当选即个台南市的议员李宗林李议员因拢是长期对着咱台湾本土教育非常支持非常甲咱斗支持的一个咱在地议员另外呢，我拄则嘛看到咱即个咱台湾南社现任的社长呢伊律师呢。拄好来伫咱后壁，咱嘛拍声欢迎一下过来，咱前台湾文学馆的馆长，嘛是咱前台南市教育局的局长，即摆伫咱台文系有兼课，郑邦定郑教授拄好嘛入来伊嘛是咱进前即个建国党的党主席为着台湾独立建国拍拼好个。真侪来宾因为咱时间有限我就无一一来绍介真多谢所有来宾个咱同学咧，咱做伙来参与即届即个座谈会有关台英双语国家的座谈会咱等下呢会尽量留一寡时间，互咱大家卡的来宾个咱同学呢会当提出来讨论无论你有啥物意见，有啥物想法，拢无要紧，咱都当提出来做伙讨论好大先呢，我来先由我遮来做一个讨论先来开始来讲这个台英双语国家的部分我就来头前这操作用 PPT 来。OK 无要紧，迄袂动着大家看遐袂动着无要紧。迄个线顶 OK 线顶拢听有线上听得懂OK 好咱大先呢，咱今仔这个主题呢要讲这个空中保台为台英双语国家来开始啦我先做一个讨论啦最近呢这几天呢这个当然这个蔡英文蔡总统呢因为提出这个双语国家当然伊定位的双语国家到底是对两个语言这当然嘛是有无同的看法啦那就蔡总统伊可能是想讲了华语甲英语的双语毋过若就咱在座
咱来宾遮看，可能是台英甲这个台语甲英语的双语反正嘛有人有无共的双语的看法有诶嘛讲不止双语应该有多语言啦所以到底是要双语就好，还是佫爱多语若双语是对两种语言对台湾是好还是歹咱就爱来探讨者，爱准备我想这是不只是即摆重要一个主题，未来嘛是真重要的一个议题所以咱即届呢咱这个主题是空中保台，为台英双语国家开始大先呢，我先自我介绍啦当然我是主张爱台英啦，台语甲英语啦，我先直接甲我的结论讲互大家知啦台英双语国家啦有人讲我是毋是靠英语食清的？歹势，无啦我拢毋是靠英语食清的，我是靠台语食清。但是我认为英语无败害啦，对咱无败害，对咱是有加分的尔啦。为什么？真侪人呢，袂少人尤其本土语文的推动者，有一寡人会想讲这英语起来会抵死咱台语，无影啦，毋免烦恼啦，毋免过度烦恼，咱拢去互有一寡人呢，其实伊是惊英语起来去抵死华语啦。所以甲咱牵咧戆戆行啦，认真讲咧，英语咧毋是咱敌人啦，伊对咱是有帮助的啦，我咧嘛毋是靠英语食清的啦，各位嘛知影，咱伫台文系我开的课程拢是台语课，包括我的升等咧，无论升副教授、正教授，我拢是用台语的，拢全台湾第一个，毋是讲台语尔，佫是用全落的你若看过这两本册，这两本册是我升等的专册，内底拢是两个版本，全白话字的。或者是汉的，我无咧考中国话啦，嘛无咧考英语的我是考白话字，嘛会当甲升等过的过来呢，咱爱落实，毋是干那为家己开始尔。我的囡仔嘛真正会晓嘛真正用台语的，佮真正有考试过的伊小学3年呢，就考过白话字检定中级中级啦白话字我相信咱在座少年的同学，恁即摆当去学迄就是白话字有人讲这困难，其实无困难啦，要学毋学尔啦。只要咱有适当的教材，有伊学呢，基本上拢无困难。伊伫我囡仔呢，伊伫小学1年就考过初级的小学3年就考过中级的无啥物困难啦。这是即个进前呢，伊考过2当前自由时报有甲报出来所以呢，基本上呢，我也毋是靠英语食清啦所以呢。我都拢无烦恼各位嘛免烦恼英语无败害啦所以真侪人呢会莫名其妙感觉听到双语，尤其若英语的时阵就足恐怖，感觉讲英语敢若会安怎其实呢免烦恼，安怎来讲免烦恼呢？我理由几项啦咱先来看啦我有4大论点啦第一啦来，咱若要参加讲座来，请坐咱这是即个双语国家的座谈来，请坐大先咱来看啦。好啦，咱即摆先来讲维持现状那维持现状对咱有较好无较好啦？咱即摆现状是安怎？咱先甲看卖呢，对无？现状是啥？你若继续维持现状，就是啥？中国话继续甲咱霸凌啦，继续甲咱糟蹋啦有人讲敢有影？无咱实际上摕数字出来嘛我来整理数字出来咱先讲目前各位你看，以华语为主的教育情形之下，这是2020年2当前呢，迄当时呢，行政院内政部因为做一个全国的这个语言调查，这是目前来讲普及了上完整的一个语言调查的情形啦你看。中华民国来到台湾，为1945年到今安尼经过70几档尔。咱台湾的民众本来1945年全台湾无几个人会晓中国话呢，经过70几档，咱即摆中国话这标价是这内政部的中国话66%，台语剩31%啦，其他的客语剩1.5%咱过来看卖呢，照年龄层呢，为年龄层。的分布啦愈少年的你也看愈下骹愈下骹呢愈少年啦再看跑迄个投影笔无晓好无要紧迄个你也看愈下骹呢6岁到14岁
92%拢是讲中国话啦，剩7.4%会晓尔啦。所以我的囡仔吼，伫即摆读国校，对咱拄仔看讲台语吼，伊即摆国校啊读5年啊，伊为幼稚园甲国校啊，全班拢剩伊一个人讲啦。伊无台语的同学啦，因为因同学拢听无台语啊，是台南啦，真正。啊，伊的小弟吼，互你要看小弟叫啥？阿兄叫讲台语，啊小弟叫啥？本来我要叫做讲母语啦，我本来想讲若第2个若生做祖囡仔，我就叫讲母语吼。啊，毋过伊毋是祖囡仔，嘛是查甫的啦吼，所以叫蒋台湾吼。伊的小弟嘛共款，为小学到为幼稚园到即嘛是全班单伊一个人台语啦，找无讲台语的同学啦。台南呢，你看有含啊无？啊，所以这调查出来嘛算真准啊，100个内底剩7个，可能拢伫庄卡所在开始讲呀啦，吼。所以你也看，为65岁以上，佮有65%会晓讲台语，啊，愈来愈降吼。你看正病即病，这就是伊愈来愈求。所以少年人咧，啊，你若像各位同学，咱在座吼，各位同学他15至24岁，剩11%啦，剩11%啦，啊，所以你也看，经过70几冬，咱就是现况嘛。现况就是中国话继续霸凌台湾话，敢毋是安尼？所以实际上语言真有流失啊！啊，这是普查呢，这是内政部普查哦，毋是讲我凊彩黑白讲的，这资料是政府的资料，毋是咱黑白讲的吼。所以表示确实流失足严重。过来，咱来看，你为课纲啦，12年课纲吼，国民教育基本课纲为小学甲国中啦，甲高中啦吼。教育部有一个课纲啦，吼，咱甲算起来平均册呢，你也看吼，小学华语一礼拜5节至6节啦，英语上无嘛1节至2节啦，啊，即摆足侪校拢变3节啦。我这统计是几若当前的统计，顶一个版本的迄个国民教育的迄个版本吼，课纲的版本啦，啊，母语呢1节啦，母语为2000年到今拢维持一礼拜1节40分钟尔啦。为今年开始呢，勉强吼，因为国家语言法典有通过啦，吼，所以呢，咱国中、高中开始嘛有教本土语言，毋过教育部甲你揪水去啦，本来是拢一定爱哦，伊甲切做一半，即摆剩安怎？国中吼，剩国1、国2啦，就是1年、2年有教尔啦，一礼拜1节啦，一礼拜1节课啦，啊3年就无啊，伊讲吼3年伊要升学吼，毋免啦。本土语言死死的无要紧啦，无路用啦。伊的想法就是安尼啦。啊，过来，甲高中呢？高中咱本来吼，国家语言法典话是讲，你要固定课程，固定课程就是你一定要必须的嘛。你国民教育内一定爱，结果判文中无路用的，我公开讲啊，这部长爱落台啦，真正爱落台啦，伊竟然屈服伫遐课纲遐审查委员，竟然安尼也放水单。本来爱固定课程，伊都甲叫高中剩啥？伊讲吼，剩差不多高1啦，2个学分啦，2个学分就是你咧开选修课2个学分，平均册呢，等于一礼拜1节，安尼若是1年啊教，你高1教，啊一礼拜教1节，安尼就符合啊，拄好咱即个咱安平咱嘛是新科技园哈，理科卫理员嘛拄好来甲现场，伊嘛是长期以来呢关心咱台语文的发展哈，咱嘛拍声甲。欢迎一个哈，欢迎来头前坐啊，头前这各位哈，你也看，甲高中呢，甲9愈侪，伊若真正实施哦，一礼拜1节啊，教1年啊，高1个安尼就好啊，这头前这位哈，所以你也看，国家语言法典法通过了，加减嘛是加安尼尔，国中1年、2年一礼拜1节，啊，高中干1年1节，安尼就准如煞。揪一半去啦，照讲是3档拢爱啦，照讲是3档拢爱哈，但是伊揪伊啦，剩的你也看哈，英语上无嘛，各有几节，国中你上无嘛3节至4节，高中嘛差不多4节啦，大学呢，足侪大学拢有大一英文必须的，拢差4个学分至6个学分嘛，对无？华语上济啊，你看，华语算起来，你看为国小、国中、高中、大学平均差不多6节左右啦，5、6节啦，上济啦，你看，算咧总数偌济，你看，华语上济啊，现行教育就是安尼啦，咱若个维持现行教育，稳死诶，真正诶。
维持现状到就是维持中国话继续甲咱霸凌嘛，就是安尼尔，安尼敢有较好？无啊，嘛无较好啊，所以呢，咱若维持现状，其实就是继续互中国话甲咱霸凌台湾话尔，继续霸凌就安那，毋若是台语本土语言包括客语原住民会消失呢。过来，你看伊嘛继续用汉字哦。你若继续维持用中国话，伊就是啥？继续汉字，就变成安怎？你台语书写嘛，全部拢拖咧行，全部咱变汉字去。所以你看教育部自2006年伊开始公布用这个汉字了呢。你看即摆足侪人拢拖咧行，台语的书写人本来豆豆汉落的书写变做一个潮流，一个主流啊。结果教育部调工甲你公布遐汉字700字推荐语，叫你拢要用汉字结果安尼你看，将近20档来了，算啊倒退路啦。即摆真侪啦，尤其你若伫国校教，无法度啊。因为你若无照呢教你就无法度啊。因为伊教材拢一定爱安尼嘛，伊台语教材嘛是爱经过国立编译馆咧审查嘛。你若无照伊个，袂使一啦。所以都拖咧行，全部拢用汉字呢。用汉字安怎？咱前几礼拜，咱嘛邀请德国的一个文学家迄个张英学去到来咱课堂演讲嘛咱有听过伊演讲，伊就讲着一个重点嘛。伊嘛是这种激励，伊讲你若用个汉字来写迄台文来用汉字来写，伊就90%以上伊拢看有啊。虽然伊袂晓台语但是伊讲伊拢看有啊。伊讲你都方言尔，中国话方言尔，就中文的方言啊。因为伊嘛拢看有啊。但是你若上无你用汉罗或者用全罗马字，伊就完全看无。伊讲迄真正就是无共的文学，无共的语言啦。咱外国人就遐清楚结果咱若是继续用这个维持现状，你就是继续互汉字拖咧行啦过来，你若是继续维持现状，就咱继续吸收中国话，变做咱的新的语词啦。安尼会安怎？你知？到尾台语真正变做中国的方言啦，变做伊的方言啦。譬如讲咱本来讲这问讲真侪台语词为日语来，是讲为无共语言来，加做台语的开口呢。咱若讲问讲无加做台语开，对无？即拢变司机，对无？咱本来讲这乌多摆伊真后骑乌多摆听着嘛加做起毛机做样的呢，即拢变做机车。你你若一个句了后盖人讲恁台语拢是中国话方言嘛？你看机车只是变做机车安尼尔嘛，对无？咱本来讲拖拉库，即摆讲卡车，对无？拖拉库加做台语开的即摆拢变卡车。这就是啥？你的语词本来咱甲中国话较无共的，拢要摆脱掉去，拢要拖咧行。甚至呢，譬如讲咱台语讲风台伫要来咱迄故事甲北京话是无共啊，北京话讲台风，安尼讲风台呢？结果咱即嘛足侪人讲台风来拢用中国话叫咧行无就讲你食饱未？伊就变做你食饱吗？全部拢用中国话看咧行，看咧行你就搞说真正变成方言，方言就落字要限制迄方言无路用，死的嘛无要紧，就变做安尼去过来，你若个维持现状呢，你就安怎？你就真好互同化做文化的中国人虽然你政治上你讲一个台湾一个中国，不过你伫文化上也是维持中国迄个文化价值观真，因为你用中国话，你就容易读伊的册，就真容易受到伊影响这咱等后壁我为越南的咧，佮解说各位来了解所以呢，维持现状，就是维持中国话继续甲咱霸凌啦，继续甲咱糟蹋啦。安尼敢有较好？在我看无较好啦，无较好啦。若要怎改变？爱改变才有机会啦。你要改变，你讲要讲用台语直接来演得华语无可能啦。台语若有遐大力量，就早就独立建国啦。咱台语无遐大的气力啦你若无外力来斗相共，无可能演得到啦你也讲像讲中国共产党就好当初时中国共产党爬起来，敢靠伊家己尔？
若无苏联甲伊斗相共，伊敢有法度爬起来？过来，中国国民党蒋介石迄当时会当活甲佮走来台湾，若无美国甲伊斗相共，伊敢有法度？要靠家己力量吼，无可能啦。哦，所以呢，咱再来看一下吼。第二个观点呢，咱台湾话、台湾语文的敌人是中国普通的，毋是英语啊。英语毋是咱的敌人呐，英语毋是咱的敌人呐。啊，咱来看卖呢吼，为香港的来甲看就好啊啦吼。你毋知香港人呢，伊有英国殖民统治100冬啊，吼，超过100冬啊。但是人广东话讲了好势流溜，英语嘛讲啊最好啦。人伫英国统治之下，因是啥？双语政策，英语甲广东话讲甲好势流溜。你毋知，阮咧读大汉，最爱看广东话诶即个电影啊。哦，可能咱即摆同学足歹想象，讲以前广东话电影、广东话戏出足流行，但是确实事实的。你若40、50岁以上的人，应该拢有这个印象。但是即摆你搁看会到广东话电影、广东话戏出无？无啊啦，已经行入历史啊啦。香港吼英国殖民统治100冬，人广东话讲啊好势流溜啊。哦，啊，迄个中国统治20冬尔呢，因着爱出来抗议啊，爱出来捍卫广东话啊呢。20冬尔呢，就随风打压呢，因爱徛出来抗议啊呢，抗争啊呢。哦，包括这你来看，中国一个迄笔香港尔，你看因的要求安怎？少讲粤语，多讲普通话。啊，咱唔通想讲啊，咱台湾嘛是讲华语啊，讲你若中国来吼，伊会叫你讲爱卷舌的中国话。哦，你知爱更字更加你鸡母皮吼，家庭顺的哦。所以你看有含嘛无？哦，啊，这种例足济呢。啊，过来，啊，你像讲印尼，伊有荷兰人殖民统治400冬哦，荷兰嘛捌统治过咱呢，但是咱在座遮嘛有印尼的同学，人印尼话好势溜溜，Java 话嘛拢好势溜溜，无因为安尼单全部印尼人全部讲荷兰话，无呢，无呢，印尼人因即摆 Java 话，啊像印尼话，拢好势溜，变伊的官方语言呢。虽然伊有荷兰人统治400冬呢，啊，过来越南去互法国殖民嘛，将近要到100冬呢。咱遮嘛越南同学，恁来那个问，因为法国统治殖民将近100冬，请问即摆越南话国语是啥？越南话呢？用越南的罗马字呢？嘛无因为安尼，它变做法文呢。所以你若甲看全世界语言政策上恶毒上，会使讲啊上有效果就是中国人呢。国语政策啊，真正，咱互伊统治无甲1世纪尔，规个互挂纸当正去啊！哦，但咱拄则调查，少年辈村7%的人会晓讲尔，哦，啊，所以呢，面对着这，咱若要干那靠台语吼，讲要用台语来引导华语啊，无可能啦，绝对无可能啦！你得爱安怎？爱顺风杀倒墙啦！啊，要哪顺风杀倒墙？利用中国普通话天敌啦，哦，你要利用伊天敌啦。啊，中国话天敌是啥？就英语啦。中国话干那惊英语尔啦，伊毋惊台语啦。咱台语才2000万人，中国14亿个人口呢，伊14亿咧惊你，对无？伊独敢会惊啥？惊英语尔啦。中国话中普通的天敌是英语，咱得利用迄个天敌，才有法度甲抵抗啦。啊，若要靠咱家己力量吼，咱现阶段无迄个实力啦。咱若迄个实力，早就独立建国啊啦。哦，啊，所以呢，咱得安怎爱借用英语，才会当抵抗中国话对咱的霸凌、对咱的糟蹋啦。哦，就敢若袂输讲吼，咱台语讲草莓啊人加工，哦，有一条歌草莓啊人加工。咱得爱亲像草莓安尼，甲人甲即只加工来匹扑跳，这就是咱啦。咱得爱安尼啦，哦，啊，得照咱来用咱，哦，啊，咱来用越南做例啦，哈，咱用越南做例，越南用汉语用偌久，恁知无？2000通冬啊，2000外冬呢？越南用汉语的时间比咱较久咧，2000外冬呢。但是到落尾，
因有法度废掉汉字，改做罗马字。啊，有啥物伊有法度？嘛毋是因家己讲哦，家己起来用的呢。重点嘛是法国的殖民统治啦，借用法文的力量，才有法度甲汉字引导啦。哦，因2000当前哈，因就开始用，所以咱即马看这是因的孔子庙，因叫做文庙啦，伫台湾叫做孔子庙啦吼。因的文庙呢，1000当前起的啦，比台南市的迄个孔子庙较早。啊，讲到这吼，照讲咱台湾的孔子庙爱改名，应该叫做文庙较对。咱拄好市议员伫遮吼，爱甲正名一个啦，爱连海个叫孔子庙是无理的啦。台湾甲孔子有啥物关系？较早台南迄个孔子庙有一段时间嘛是叫文庙啊，咱越南嘛是叫文庙啊，哦，咱应该叫做文庙较合理啦。我讲这应该后盖当提案吼。啊，伊这越南话用汉字用2000当，甲1945年伊宣布独立了，因两个规个甲汉字废掉。啊，当然为什么伊有法度甲汉字废掉？迄嘛有历史背景，重要的历史背景就是啥？有一个关键啦。因为法国嘅统治嘅关系啊，因为法语啊个法国嘅政权协助因甲汉字引导啦，无你讲要靠越南人家己甲汉字引导，无可能啦，因为迄是既得利益啦。你若传统受汉二教育出来嘅人，伊就是维持汉字嘅迄个思想嘛，维持汉字嘅既得利益嘛，继续用汉字对来讲愈有帮助嘛，所以就继续用汉字嘛。所以你讲要叫传统的遐越南的文人，家己废掉汉字，无可能。所以是因法国人来，才有可能透过法国话跟法国政权，才甲汉字引掉的。其中的法国人来了，伊就废除科举考试啦。你要做官，要受教育，你就无一定爱读汉字嘛，爱先甲汉字迄个模组甲摕掉啦。啊，安尼才有机会啦。啊，所以伊来废掉科举考试嘛，所以遐传统文人讲啊，我要做官就无一定爱考汉字啊，所以因就原因啊，我就用越南话，用越南罗马字，或者是用法文，安尼就好啊嘛。啊，啊，过来伫法国的时代呢，因是双语政策，你用法文，用越南文，双语两个拢爱学，所以因小学的时候是两种语言拢有学啦，越南罗马字啊，过来法文两个拢有学，因为安尼，所以到尾啊呢。因豆豆推塞一个久20-30当过了呢，到1945时期到胡志明宣布独立了呢，顺迄个势废除汉字啊，为了变过啊。安尼也无你若讲要靠因古早家己的皇帝遐人讲要废除啊，无可能啦。这就敢袂输讲吼，你即摆虽然民进党执政呢，民进党嘛自称本土政权呢，毋过伊但毋敢废除中文啊，因为遐做官的遐执政者，大家拢受汉字的教育啊。台语文啊，干那嘴讲尔，你讲要叫伊来读甲写，伊也袂晓。伊若要开始为罗马就开始学起啊，拢比咱在座台一个学的同学搁较含慢呢，搁袂晓呢。所以伊当然嘛毋愿规个改变。为越南的就看会出来，越南你看以前家己嘛封建王朝啊，遐封建王朝为啥伊拢无爱改？继续用汉字对伊来讲上有帮助嘛？就是爱透过法国来用外国的力量，才有法度帮助的引掉啦。这是越南因的精神所以咱为遮呢，咱嘛当看出讲第4点我要讲的是讲，英语对咱有帮助，伊才会当提升台湾人的自信，甲国际能见度啦。英语是咱的看手啦，毋通甲当做敌人啦。咱来讲啦咱先来讲蒋介石做例就好啊各位恁若较有年纪拢知影，蒋介石娶过4个某呢第4个宋美龄活到100几岁较过身去为啥伊要娶宋美龄？宋美龄是伫美国大汉的，伊英语足好的，足老的啦因为安怎？人蒋介石嘛知影爱利用宋美龄啊，伊甲美国关系足好的啊。过来，因的家族伫中国嘛做有钱的嘛，若娶着伊娶一个某较赢天公祖咧，伊会当甲美国得到美国的支持，得到英语世界国家的支持咧。所以你来看，伊嘛知影爱娶一个英语较好的某啊，
敢毋是安尼？哦，安尼敢就表示讲哦，因就会迄个英语是毋是嘛无影啊？对吧？你爱运用英语变做咱有利的工具嘛，迄个是提升咱的即个国际能见度嘛。哦，所以中国国民党的万年总裁蒋介石伊嘛知影通去利用啊，英语嘛是重要呀。哦，过来咱来看即摆国际上的即个实际的状况是安怎啦？吼，当然即摆国际上的现况是德语的世界啦。哦，尤其即摆全球化了。跨国界旅游愈来愈普遍，还是讲你要找头路哦，愈来愈普遍。你爱有双语或者是多语言的这个能力，变做一个新的趋势啦。伫这内底上无你双语的能力，这是世界公民拢爱有的基本的能力。这是一种新的趋势。即摆国际化的，你至少上无爱双语啦，双语上起码啦。你若能力较好的遐人，你若当有德语，对你是够有较好的帮助啦。这是做现实的。你若干那台语尔，莫讲干台语啦，好啦，你讲中国人，干那用中国话啦，有法度较竞争无？你看中国马云，吼，伊请假抓袂掉，伊嘛是有英语的关系呢。为什么伊会当伫中国遐早开始做网络营销？因为伊捌英语啊。伊透过英语知影人即摆世界趋势是中国迄当时也未开始有网络的买物件的做法嘛，所以是透过英语知识，所以会变做中国的首富呢。当然即摆首富迄种被捐款去啊，迄个中国共产党逼伊来管出来但是你看人马云嘛是靠英语的呢，你看因遐的首富，逐个英语拢写叫呢，所以你就算中国人、越南人、日本人，你若敢若会晓家己的语言也无够。咱毋是讲毋好，是你都无够。你要迄间国际上甲徛去要甲竞争，就是无够嘛。今仔日共款呢，今仔我伫成大咱台文系遮教册，讲啊歹听诶，校嘛毋是敢看我台语尔呢，嘛因为我会晓英语、美国留学个，佮会晓越南话呢。这做现实的学校若定定咧甲介绍吼。拢未介绍讲我是台语的教授，你敢毋知？我听到足有趣，拢讲吼，蒋教授越南话外交呢，拢讲我越南话外交呢，你知意思无？所以毋是因为对因遐人来讲，我台语也无啥啊，人校长嘛，人讲总统嘛，人讲台语啊，伊感觉看你讲台语普普啊，也未真正甲你偌重视啊。所以咱要提升咱的竞争力，要提升咱的能见度，你要嘛是要靠英语啦。这是做现实的，透过英语再过来帮助咱的本土语言，这是咱的策略啦，毋是咱的目的。咱目的当然是咱的本土母语优先，但是咱有策略。你若无策略，你就永远踮庄脚底种田就好啊，对无？所以呢，透过英语。你若更较搞，会当透过德语，会当有世界各国的人，其实会当认捌咱台湾的语文。我正要举一个例啦，譬如讲咱成大啦，以前阮若当前咱的国际学生足少的，拢无几个啦，一堂课拢一两个尔，无几个啦。你毋知咱即摆，咱自从我即个做系主任了呢，咱伫研究所，我若加一组。台湾甲东南亚的研究组，是用英语或者是双语上课的，就是要吸收一寡你袂晓中文、袂晓台语的无要紧，你得用英文的来。你先来认捌台湾，认捌了，你自然就想要学台语啦。策略真有成功呢。咱这报名是以前的3倍啦，报名来读研究所的外国学生是3倍啦，所以咱即摆呢，国际学生比本国学生，尤其博士班更较侪呢。国际较侪呢，遐个人伊虽然一开始袂晓台语，袂晓华语，伊是用英语上课。毋过伊来了，咱上课咱就介绍台湾啊，台湾的历史啦、文化啦、语言的状况。了因对台湾有兴趣，因开始就去大学部上咱的台语课啊。所以咱大学部咱嘛有规划，专门互外国人学台语的，为初级、中级甲正阶拢有。伊就开始学啊，安尼就达成咱效果啊嘛。你若讲一开始你爱先会晓台语，或者你爱先会晓华语，则个来歹势。全世界
是要有几个人讲先会晓台语，还是讲先会晓华语，再过来再读册，无几个啦。这个敢袂输讲日本，你要日本留学，你爱先会晓日语嘛？啊，请问安尼就剩几个人去啊？就足少呀，无几个人啊。所以即摆足侪大学拢会安怎？尤其研究所拢会个，伊强调伊全英上课，全部英语上课，伊就要较紧先互你来啊。来了，你自然你透过上课了解迄个所在了，你自然就去了解当地嘛。你像咱台湾呢，伊了解台湾了，你像咱个大学部台语课，咱即摆有印尼的学生、越南学生，嘛有泰国学生，因都拢有学台语啊。所以这就先互人来嘛。啊，你袂前袂讲，你爱先会晓台语，先会晓华语，再过来，无几个啦。这个敢袂是讲哦，啊，你要先会晓越南话了，再去越南读册，有几个人会啊？无几个嘛。所以用安尼用咧，真正有效果啊。啊嘛达成咱的目的啊，咱嘛是把咱的台语甲传送出去啊。咱透过英语先来介绍台湾的情形，互因认捌。了呢，豆伊嘛是来学。所以你看，像咱这几年呢，咱长久以来，因为真侪越南学生就是安尼来咱遮训练了，伊尾啊嘛甲台语学起来，甚至话台语、华语嘛拢会晓，客话嘛会晓咧，变做啥？咱台湾甲越南交流的真重要的斗相共的骹手啊！你看像这人咱前几年呢，2019年的时阵，迄当时越南。因有办即个国际文学交流的活动，迄个真特殊哦。你来看，伊即个相片顶头只后壁，即个是中华民国的车轮旗啦。你伫国际场合你会当足少讲有即个机会讲顶头敢若放即个中华民国的车轮旗，无中国的五星旗的啦，这是足少的啊。这个国际活动咧，拢总有50几个国家参加啦，全世界一寡文学的作家团体拢有去。迄届呢，本来中国伊嘛有去，伊嘛派团体代表去啦。因迄当时要求讲袂使由台湾去，台湾迄当时由我带队，咱有10几个人去参加。伊就讲台湾毋是国家啦，袂使上台啦。讲叫主办单位袂使有人去，人主办单位讲。大家拢朋友嘛，这个文学交流啊，大家拢嘛当起来。你中国嘛欢迎，台湾嘛欢迎啊。尾中国就起屁面啦，家己当撤退啦。因家己含旗啊嘛退掉，伊嘛无爱出席啦。煞当囥即个中华民国嘅车轮旗啦。当然这虽然咱话咱台派无足介即个旗啊啦，总是呢，咱就用伊嘅，用因嘅方式来对付因就对啊啦。上无这是一个变通嘅一个做法。表示啥？人到尾嘛是挺咱台湾啦。是安怎咱会当做到安尼？因为咱事前嘛是已经甲因做朋友做足久啊。安怎做朋友？譬如讲，伫这进前，咱就拢有文学嘅交流，咱甲越南文学翻译做台语，踮台湾出版。嘛甲咱台湾嘅文学翻译做越南嘅双向嘅出版交流啊。像这呢，这个。战火人生，这是战后第一本越南的诗人的作品呢，互翻译做台语，搁踮台湾出版的，嘛足欢喜的啊！伊讲，而且呢，这费用拢咱家己出的，咱嘛无甲伊讲恁得爱补助，阮才要甲恁斗出，拢咱家己出的，由台湾笔会遮咧倾钱帮因出。人感觉讲，你这真正是咱的朋友啊，你也毋是为着什么利益，也毋是讲得摕那钱才要来出。人感觉讲，咱主动替因出。这呢，咱这个条工这个内底呢。咱有出版时，咱有3种语言啦，有越南话、嘛有台语、嘛有华语啦，3语出版啦，咱特别调工去甲台语放去面呢，这嘛有效果呢，这嘛是等于做啥机会教育。越南人伊看来讲，你甲翻做啥？我讲，阮甲伊翻做台语甲华语，华语因知影迄个中文嘛，因无感觉稀罕，因咧台语伊讲足稀罕的，所以原作者伊足稀罕的，伊讲伊的诗集因为伊嘛算做名已经伫世界互翻做10几种语言啊。伊就讲咱的台语呢是第17个的语言，华语第几个？第几个？你看，人嘛替你宣传咧，人个甲台语当作是其中一个语言，嘛替你宣传啦。你看，安尼是咱先甲做，
无形中咱嘛是伫替咱台语宣传，啊，伊会介绍啊，伊嘛会甲因的支持者、伊的读者介绍讲，我的这作品呢，互介绍伊甲台湾，而且佫翻，毋是讲翻中文尔，佫翻台语文哦。啊，台语文是啥？伊就替你介绍啊。啊，台语吼，就是安怎，啊，就较早蒋介石因的政权来甲台湾，吼，因来了台湾进前，台湾人本来伫用的母语叫做台语，哦，啊，无法度，台湾人就去用洗脑，去用强迫爱学中国话，所以因后来嘛佫加一个中国话，所以大多数的台湾人拢是双语的。伊就安尼介绍啊，你看，人替咱介绍，伊的粉丝是几百万的呢，读者是支持者是几百万啊！你看安尼，咱的宣传效果就偌好啊！这你讲要用，透过什么新闻局，透过外交部，你讲买广告买无的啦，人欢喜甘愿，咱也免1cent拢免开，安尼人就替咱做宣传啦。无形中咱台语就变做豆豆就愈来愈侪啊！所以你啊去越南吼，保证真侪越南人，尤其学术界一定知影台湾嘛罗马字，台湾的白话字报纸是台湾第一份的报纸，只要咱定咧讲，因拢知影。啊，这就是啥？就咱讲的啊。你若硬讲吼，你来先捌我的台语吼，了再搁开推啥？无可能啦，迄效果歹啦。咱就先透过外语，包括英语，吼，还是讲像这，咱就透过越南话。了呢，再甲台语包装出去，甲塞出去，安尼就成功啊！哦，咱爱有迂回战术啦，你敢若要透过直接用台语，真拼但是这是啥？咱策略是另外会存的机会，咱的目标是无变的，要甲咱台湾的本土语言，包含台语、客语、原住民族语，甲塞会变做强势的语言，国际语言但是咱手段、手法。手路会当改变，目标无变所以呢，像这嘛是你要看，因为咱进前先吸收一寡越南学生来，咱嘛无坚持讲你一定爱会晓台语还留学啊，你都先来嘛，来了学，所以你要看，咱即摆呢外译文学馆也好，还是讲咱台湾外译的，除了英语之外，上济语言是啥？越南话啦，咱得到越南的重视嘛上大的。因为偏你甲文学作品翻译做英语你英语国家人无你稀罕啦，人袂稀罕你台湾的作品啦。但是呢，咱若是甲翻做越南话，越南伊就感觉足重视的，所以越南因的国家级的这个越南文学馆因就讲因后盖要用一个书堂，一个柜专门要介绍台湾的这文学交流这就是啥？因为英语嘛，毋是主流，毋是国际上主流的。咱若去做，颠倒出头，能见度颠倒较悬啦。总一句呢，就是讲英语正做这个台英的双语国家，大概免想过头紧张啦。免通过头紧张啦。咱就是透过英语，其实对咱台湾本土语言嘛有提升的帮助啦。我来先应用应该遮。接下来呢？咱就请咱 Scottish 的这个台湾协会现任的会长呢 Jenny 呢来发表伊的意见来，我拍声欢迎者大家午安，大家好。我是其实大人拢我的汉名叫陈文如，但是伫咧 Scotland 的时阵，无人叫我的汉名，拢是叫我 Jenny Chan， 无是 Jenny Jameson。我对2005年的时阵去到 Scotland， 我是最近较转来台湾。其实头拄蒋维文教授伊咧讲，大家人做惊英语。我感觉在座是台南人的举手，台南人好是南部人的举手。好，其实阮即马是无讲即个其他的，阮即马是意思是讲，其实台湾伫咧155当前，就是一个真国际化的国家。因为迄个时阵，台湾人，尤其是台南人，阮拢是用英语甲白话字咧认捌即个世界。恁的
可能是阿祖啊。其实伫阿祖迄个时代，恁拢知影有一个叫做教会公报，应该有听过，对？所以可能听台语，大人都想要困。So then I can speak English. Then maybe the kids behind this classroom would raise up your hands and then make this classes more interesting. 就是我都讲台语，介绍后壁的囡仔，介绍无啥物兴趣，所以我拢看无恁的面，我拢看着恁的头毛尔。Do you want me to switch it to English that it will make you more concentrated and it's not going to make you sleep? Okay? Yeah, cool. Right. So anyway, about 155 years ago, in fact, Taiwan is a very internationalized country because at that time, we used English and Beiweiji, okay? And at that time, the Scottish Presbyterian Church, the missionaries came to Taiwan, and they want to teach the people to read the Bibles by themselves. So how do? They create this kind of the writing systems to write down the local languages. That's called 北纬字, right? I think all of you know how to write it, right? 有人袂晓写北纬字，还是恁即马恁唔知影北纬字的举手？即马已经知影要写北纬字的举手。Okay, right. So I don't know why English is so hard for nowadays, for our generations, because 155 years ago, our ancestors, our great-grandparents, they can read and write English, and they can use the 北纬字 to write down what they say, okay? So why now everybody is so scared of English? 其实我感觉英语无啥物好惊，阮只是 go back to the glories of 155 years ago. 倒转去阮155年前，迄个国际化、迄个骄傲、迄个公营的世代安尼尔 ，right? Right? Right. It's not right because everybody's Okay. Now let's go back to my PowerPoint. When you're in Scotland now, you will read the signs, and we use English and Gaelic. The yellow one is Gaelic. 拄则魏文老师讲，阮即马伫咧外口看到拢是汉字，哎，啊无就是一个拼音，安尼。英语嘛毋是英语，迄路牌足奇怪。但是伫咧 Scotland， 阮对2005年了后，阮全部拢变做安尼。恁敢知阮2014年的时阵有一个公投？恁敢知影 ？The kids behind this classroom answer me. Hi. 恁敢知影2014年的时阵，阮14年时阮有一个公投，苏格兰。唔知2014年的时阵恁几岁？恁几岁？10岁。哦，安尼迄阵可能搁咧耍红啊，搁咧耍红啊飘哦。好 ，anyway， 2014年的时阵，我有一个公投，迄个公投的结果就是决定苏格兰敢有要脱离 United Kingdom。但人敢知影英国是一个殖民者的名？英国其实无应该翻做英国，恁敢有知影即个代志 ？Because 英国的是 England， 你知影我的意思？所以，阮苏格兰人到世界时阵，阮袂甲恁讲我是英国人，阮会甲你讲我是苏格兰人。恁敢知影我的意思？然后，我若是要甲你翻译迄个 United Kingdom， 我会甲你讲迄是联合王国。这拢是语言翻译殖民者互阮的迄个观念，所以是安怎？蒋伟文教授伫遐带到即马一直甲大家人讲，语言是一个足重要、足重要、足重要。国家的根嘛是一个文化，甲一个民族爱去保存的一个物件。好，啊，这正边即个敢有人甲看到啥物？正边即个图，
恁看到啥物？可啊，若直直看咧。哦，对，因为这个 picture 呢是林国庆老师伊甲阮写的，啊，伊叫做 What you think or what you see， 就是你心内有啥物，你看到就是啥物。所以我相信大人心内拢是有台湾 ，right？ 啊，因为恁知影我是对苏格兰人来的，所以恁才会看到 Scotland 台湾，变过来就是 Scotland 台湾。所以即摆要搁转来讲，其实伫咧苏格兰呢，阮伫咧2005年了后，阮所有的路牌全部拢改做双语，下骹即个就是阮苏格兰语，叫做 Gaelic。啊，顶悬迄个就是 Welcome to Scotland， 下骹就是 Flacha Guaba，Flacha Guaba，Aba 就是 Scotland。Flacha Guaba，yeah，Welcome to Scotland。好，其实2014年的迄个公投，伊的要赞成独立，啊，无爱赞成独立的，差不多是45甲55。啊，即个比例如果若搁到即马，已经8档啊。最近的统计是差不多50对55，就是已经有浮起来，搁有浮5%到8%。到底是安怎安尼呢？即个就是阮 Scotland 的 Highland。恁若有来到 Scotland， 恁就会看到即个所在。即个所在伫阮 Scotland 的迄个历史内底是一个足悲惨的所在，因为伫咧遮呢，伫咧17世纪初的时阵，有差不多有1000个苏格兰人伫咧遮，包括囡仔也是族人，拢伫咧遮互英格兰人杀死。所以即个所在叫做 Glencoe。啊，如果若是如果若是苏格兰的历史，若看到即个 Glencoe， 因拢会希望因的后一代会了解即个历史，因为自我去外国了后，阮阿公就甲我讲，你无要袂记你是啥物人，因为你若袂记你是啥物人，你就会袂记你转来厝的迄条路。OK，so never forget。英语嘛是有安尼讲啊 ，Never forget who you are because it is the only way to lead you home。所以我其实伫咧2005年到苏格兰了后，我一直无记阮阿公甲我讲的代志，所以我其实就是一直伫咧遐嘛是拢教我的囡仔哦。啊，若是有台湾人来，我是拢讲台语。啊，阮若是过年过节，我嘛是拢会，比如讲包润饼啦吼。啊，过来上重要是，其实苏格兰伫2005年了后，较甲伊的语言客转来，所以伊2014年伊的公投45%到55%，到即马已经50到55%。伊上大的原因就是，其实苏格兰伫咧1746年即个时阵，就去互英格兰人宣布甲伊全派消灭。其实苏格兰甲台湾的历史是非常非常的接近，只是台湾人无了解。台湾人若准讲哇，就是英国，其实是无共的。苏格兰人伫咧即天，伊嘛是有发生像台湾228的事件，这就是苏格兰的228。伫咧迄天了后，苏格兰所有的语言、文化，包括因的服装，都无安个出现。啊，苏格兰的因遐人的土地嘛是全部去互英格兰人甲伊占领，所以苏格兰人要安怎？因只好去美国、去澳洲、去因讲的 New World， 啊嘛有足侪人来到台湾，正做台湾的宣教师，因为迄个时阵苏格兰人哪会当选择做几项头路？一个就是去做兵。第二个就是去做医生，啊，若无就是做宣教师，啊无就是去做迄个贸易，去趁钱。但是无用个惊法律，无用个惊政治，无用个插一寡较政治上的物件。所以其实苏格兰人对1746年开始
就是其实拢甲台湾共款有即个历史，一直到1999年，已经离厝世界大战了50冬左右，阮的人民才开始意识到讲，其实阮有需要家己的议会，阮有需要家己的政府，所以阮对1999年才开始甲阮的国会甲伊启转来，伫咧阮 Edinburgh 建立。阮建立阮的国会了，第一件做的代志，就是伫咧2005年的时阵，甲阮的台湾国家语言法，就是叫做阮的迄个 Gaelic 的 Language Plan， 甲伊设定了。其实你讲语言啊，其实伊内底咱咧讲的拢是文化，吼。啊，即个国家语言法定了，内底嘛有包括要安怎教育、考试所有的制度。所以内底呢，国家语言法内底呢，伊就有鼓励囡仔爱去读全部拢是家里的学校。啊，政府嘛有成立足侪全部拢是家里的学校，对 nursery、primary school、high school， 一直到即马大学拢有。阮的国家语言法内底政策内底上重要的一个，就是伊讲，Gaelic 就是阮苏格兰的语言，伊呢是苏格兰的 inheritage、national identity and the culture life。共款 ，Gaelic 改换做台语、母语，毋是讲台语尔，母语。The mother tongue, the mother language, is an integral part of your motherland's heritage and the national identity and the culture life. 我嘛有甲慰问教授讲，其实大家拢知影 ，Russia 甲 Ukraine 即摆咧战争。阮有派就是阮有家己的朋友，阮遐有组织一群人。阮有送足侪物资去 Ukraine， 其中有一个我上好的朋友，我嘛想要邀请因来甲大家人演讲，甲大家人分享讲，伊去 Ukraine 看到战场迄种伊的经验啦。伊即件对 Ukraine 转来，伊甲我讲一件代志，对头到尾拢甲我讲一件代志。伊甲我讲 ，Jenny， 你敢知影？母语真正是台湾人爱去保留的即根呐，因为伊去 Ukraine 的妈妈以早拢是讲迄个 Russia 迄边的话，吼，拢是教迄个 Russia 迄边的 language。毋过一开战了后，对妈妈开始拢教因的囡仔讲母语，而且遐个 Russian 的妈妈嘛，甲阮朋友是一个台湾人讲，台湾甲中国的关系，就像 Ukraine 甲 Russia 共款。所有恁台湾即马咧受威胁的物件，其实 Ukraine 拢行过，台湾已经保足侪时间啊。伊希望甲即个 message 传倒来，互即马遮的少年囡仔，佫有足侪有视识爸爸妈妈爱教你的囡仔讲母语，因遐 Ukraine 的妈妈一直甲阮的朋友讲，爱转去甲恁遐台湾人讲，爱讲母语，因为语言就是一个文化的根，而且是安怎重要？有足侪所在、足侪地方名，爱用母语讲，才讲会出来，是毋是？当即马咧战争的时阵 ，Russia 的军队来，因遐的妈妈马上用 Ukraine 语去甲因遐的囡仔讲，爱走去倒位避。The hidden place will only describe in the Ukraine language， 就是遐秘密的所在，一定爱用 Ukraine 语较讲会出来。你用 Russian 语是讲袂出来，而且爱安怎避，爱安怎做啥物动作。拄好用母语较有法度传达，就甲阮即马有足侪物件，伫咧
危险，也是伫咧受到威胁，也是你做紧张的时阵，你一定是用母语嘛。比如讲，你做生气的时阵，你安怎骂？像我的囡仔，即马伊对3岁开始，伊就会晓学，伊就是一个完全拢是讲英语的囡仔，但是我拢无甲伊教安怎读白话字，伊直接起来伊就晓读，因为伊是一个英语的囡仔，所以伊的发音嘛，吼 phonics 拢足共款。伊做生气的时阵，伊就会写 KAN 安尼，这就是伊的母语的一部分嘛。所以其实我要甲大人讲的是，其实英语甲母语才是台湾未来爱行的一个双语的政策。不管是台语、客语、原住民也好，但是就是母语最重要，因为这个母语就是代表恁这个族群、恁这个文化的根呐。好。其实苏格兰呢，对2005年的国家语言政策开始做了吼，我要甲大家人讲，中华民国体制伊互原来国家语言化啦。It's a fake one。我要讲的是，伊毋是真正 very solid， 伊有意识要甲你执行的物件，伊只是一个像迄圣经啦吼，摆伫遐互你好看，伊并无任何。有要义要去甲你执行，但是阮苏格兰无共款。阮对2005年开始即个国家语言法推出了后，伊对所有苏格兰政府 identity、communication、publication、staffing 所有的物件全部拢是双语 Gaelic 物件加入去，嘿。但是目前我无看到台湾的迄个网站啦，吼，公开网站敢有写台文，还是写客话，改成无嘛？对啊。啊，你甲我讲，阮有尊重阮的迄个国家语言话 ，I don't know. Is that are they doing some real thing, or they just going to play a trick? 过来上是，其实呢，阮国家语言法，伊即马开始执行了。其实即个语言政策要安怎改变呢？是对你读册考试，吼，即个制度开始全面去改变。所以学校内底大细细，包括专业证书的考试，包括升等的考试。学校，比如讲，我嘛是有联考、大学联考、吼会考，全部的 certificate 认证的系统嘛是拢有母语，全部拢是母语的考卷。台湾敢有？台湾目前无嘛。甲你讲，我有要甲你教母语，但是考公务人员、考律师、考医生。考啥货，全部永远是甲假字用华语啊，是毋是？啊，那呢，其实，他就是玩假的呀。伊就是甲你讲生笑的呀，伊是互你感觉讲我有咧做啦。其实，但是阮苏格兰毋是啊，因为我甲你讲是安怎，2005年开始，即个母语政策落，阮会遮尔认真要执行。因为阮知影10冬后，阮要做一个独立公道，所以阮2014年就是改独立公道，45%对55%。其实阮搁10冬啊，会当搁斗一届，所以阮最近有提出一个 proposal， 阮犹原搁要公道，因为即个公道呢，嘛是有需要，迄个呀 ，you know。迄个 United Kingdom 迄个 Westminster、Prime Minister 迄个议会爱通过，最近已经去互好决啦。如果若是阮有通过，阮就是2025年搁会斗一届。若是搁斗一届，迄个比例愈悬是安怎？因为阮对2005年才开始做母语教育啊，每10冬就会升5%，呀。我若搁10冬，我55比50啊，我若搁。我就演过啊，所以母语教，阮苏格兰人真了解啥，咱要做母语教育。啊，台湾人敢有即个意识，你要做母语教育的 ？Why do
Do you want a mother language education？ 恁敢知影是安怎恁要做母语教育？就是恁无爱互实名啊 ，right？ 嘿，前几工恁知影阮遮有一个国立的历史博物馆，伫咧安南区遐，内底有写一个蒋渭水医生伊写的，对台湾人写讲台湾人会有啥物病症啊吼，啊台湾人吼是因为迄个日本人殖民啦吼，啊所以安怎。我讲吼，其实恁甲遐日本画条顶悬写中华民国，啊一模一样啊，镜头拢共款，所以大家要有意识。其实阮即摆政体是一个实名的政体，因为对语言开始就咧实名，啊，所以阮要安怎去甲即个实名的政体甲伊说转来，阮就是有需要，除了即个实名的 language 以外，阮搁要甲家己的母语找转。好，阮所叫人是安怎做咧？其实阮伫讲年开始了，阮伫咧全部所叫人都有遮尔济所在，会当互老师，也是讲对母语、对家己有兴趣的，不管是 local 还是外国人，拢会当去学家己。吼，而且我嘛有家己的，全部拢是家己的学校。所以，阮就是做者，比如讲，就是家己个中心啦，啊，比如讲，阮即卖台文中心安尼，就是遮尔济，吼，啊，大细拢有，拢会当互人去学家己，啊，过来路牌，就是全部拢换做家己个路牌。当然嘛是有英语啦，啊，但是阮一定会写家己。啊，若到较草地所在吼，以前嘛拢写英语啦，即摆全部拢改换做家己。啊，你若外国人歹势啊！你来我的所在，你逐样讲家己，啊无你就胖去啊，迄嘛是嘿啊，吼。好，啊，阮的教材嘛是全部拢会换做对照，啊，若无就是全部拢是家己，吼。啊，来就是证书，比如讲你毕业证书，你考试了你的证书，啊，遮的物件呢，拢是会当互所叫人呢，比如讲你若是高中要用你的高中证书的成绩单去申请学校，这嘛是有承认的，也是讲你的迄个医学院，吼，你的考试了，也是你的什物证书，这拢是有效力的，我拢是写家己，吼。好，啊，其他嘛做者教育资源呐，好，啊，做者人会甲我讲，啊，你嘛是所叫人嘛咧讲英语啊，比如讲台湾嘛是咧讲华语啊，其实阮袂甲你讲，阮咧讲英语，阮会甲你讲，阮咧讲 Scottish English。其实足趣味诶啦，做者讲英语诶英语人来到 Scotland， 甲阮讲话，伊拢会甲我讲 ，Can you speak English？ 然后阮会甲你讲 ，I am speaking English。只是你听无，因为阮的用词已经变做local 诶，比如讲 yes 就是 I，nay no， 啊个有 Bonnie 有人讲迄是土啊，毋是啊 ，Bonnie 是咧讲 it's 足水 pretty， 啊个有 we W-E-E small， 有当时啊，有人来甲伊讲we。小看安尼啦吼，一点点啊，吼安尼，啊然后美国人也是英国人也讲，你要伫遮放尿哦 ，OK， 你反正就是阮阁有家己的 Scottish English Dictionary， 可能有做者英国人也是外国人伊无了解，啊伊就当对照。好啊，如果你若对阮所叫人的历史有兴趣，你会当去找 Netflix 顶悬有即个电影叫 Outlander， 啊我毋知台语叫，毋知台湾翻做啥物名啦，吼，啊恁就会当知影是其实苏格兰甲英格兰有足大的无共，啊毋通阁叫苏格兰人是英国人，因为你会当讲阮是 British， you know， 但是你讲阮是英国人，阮可能会甲你讲，我是苏格兰人。好，
甲大家介绍，甲大家人教讲要安怎讲上简单的2句苏格兰话。大家人啉酒的时阵会用到，比如讲恁啉 whisky， 恁一定会讲干杯嘛，对毋对？但是阮无人安尼啉 whisky 的啦，阮拢是吸的。因为 whisky 对阮苏格兰人来讲，阮是叫做 water of life， 生命的水，就是你出世，还是你迄个欢喜无欢喜，还是要迄个个别色，阮拢爱啉即个 whisky。所以阮若啉 whisky 的时阵，拢是即种场合啦吼。所以阮若要啉进前，阮拢会互相敬一下，就是讲 slàinte 吧。呀 slàinte 吧 ，OK， 就是祝你健康啊！希望阮啉即杯了，会当永远拢健康。多谢大家，查查，好其实蒋伟文教授伊邀请我今日来讲即个主题，我嘛感觉真趣味啊。其实就是我希望在座，尤其大学部的因为恁即马较少年，可能我嘛生恁生会出来，就是希望讲未来的世界啦，希望就是台语甲，就是母语甲英语，因为英语呢，伊本来就是阮台湾人古早祖先咧用的，而且伊是世界的语言。有足侪人甲我讲是安怎台湾爱建国，一定爱讲母语。人敢有人嘛有人甲我问讲美国嘛是讲英语啊，伊若无甲你讲伊要讲啥物，我讲无毋过人美国人有甲英国人有拍一个独立战争啊，台湾人敢有甲中华民国拍过独立战争啊？袂吧。所以而且美国家己独立了后，伊的所有的英语的写法嘛全部改掉，伊嘛毋是全部是真正迄个 British English 是 American English， 文法啊啥物会用，拢无啥共款。所以其实语言真正是一个民族的根啊，嘛是国家要踏伫即个土地爱长久上重要。我希望阮即个后一个世代会当继续坚持，爱甲即个母语复兴，爱学白话字，因为白话字，恁来英国联合王国 British Library， 恁会当找到白话字的文献，但是恁找无汉字甲白话，就是汉字嘛找无教育部迄套的文献。恁当找有白话字是安怎？因为白话字就是阮苏格兰的 missionary 对新港文遐演变过来，伊是一个有历史有迄个 history 的书写的系统。伊会当写客语，伊会当写原住民语，伊嘛会当写台文。所以希望大家，阮是台湾文学系，也是讲大家对即个母语有兴趣，邀请大家爱来学白话字。语言真正毋通放袂，母语爱教厝内的囡仔讲母语。即马同学对话之间爱讲母语，讲了歹袂要紧，但是爱讲。因为像阮苏格兰，阮的囡仔，伊其实即马开始嘛是要做一个双语，伊的另外一个语言，伊要甲英语单调，伊要发展法语甲 Gaelic， 因为苏格兰伫咧500当前，因的 Royal Family 是法国人，所以就是语言足趣味啦。希望大家人会当了解韦文教授的用心，个大家人来打造一个母语的国家。多谢。真多谢 Jenny 真精彩的这个分享这就是因最近拄出的这个三语的教材啦Elizabeth 的这个故事伊甲咱台湾嘛真大的关系咱台湾早期的传教士会使讲大多数拢为
斯卡伦来无毋对吼，咱的白话字嘛是甲伊拢有真深的关系吼。咱若个看全世界吼，比如讲像越南啦吼，比如讲惠安，伊迄是联合国已经肯定的即个世界文化遗产之一，吼，也是讲像讲马来西亚马拉加真侪即呢，伊会当变做世界文化资产，其中一个拢是因为岛国家的关系啦，可能拢是伊迄个历史甲英国啦、甲倒一国啦有啥物关系，伊就真容易会当变做世界文化遗产之一，这是做现实的啦吼。所以咱若透过白话字的时阵呢，咱要甲咱台南、安平，也是讲甲一寡较台湾的这物件变做世界级的这个文化资产。嘛，加足简单的啦，所以咱白话字嘛是咱目前全台湾的，会使讲是咱遮上重视咱来继续甲用落去好，接下来呢，咱就请咱这个台湾南社前社长，现处是咱台湾罗马协会张福珠张医生呢，来甲咱分享来迄个麦克。咱好声欢迎一下各位好朋友大家午安大家快乐出头天拄则听张教授甲 Scott 迄个 Jenny 的讲法听了真有感想因两个拢是注重讲母语的议题咱知影迄个。王玉德毋知的人请你举手。王玉德毋知的人举手，大家拢知王玉德伊有讲过啦，伊讲语言是民族的灵魂啦。伫即个政治上，一个真要紧的观念就是，我坐咧敢若讲袂清楚，看有人看无啥有。伫政治上有一个真要紧的观念，就是讲。你若要消灭一个民族有两步啦。第一步就是消灭伊的历史，你就袂记你昨你若讲遐，你若做遐的代志啊。第二就是消灭伊的语言，你就拢无去啊，你就变做有魂无体的稻草人，就出在人甲你糟蹋，甲你连记。今仔日咱要讲是。抗中保台抗中保台拄则两个讲者拢有提出因的讲法，我无做 PowerPoint 我提出我的讲法啦我想讲，咱若要抗中保台，就是咱要先了解讲，咱台是啥物啦。你先知影你家己是啥物，你才会知影讲我要去安怎保护我家己啊。所以你家己是啥物，就是变做讲。简单讲，台湾人是啥物？咱讲你讲我台湾人，我毋是中国人。我若问你讲好，你台湾人，你甲中国人有啥物无共？你讲会清楚袂？我相信大部分的人讲袂啥会清楚啦。伫现处时的台湾社会，台湾人普遍有的是政治意识，政治意识足强的。我绝对毋是台湾人，大家拢话足大声。毋过文化意识足欠有够恐怖的济，所以伊无才调去讲我台湾人甲中国人到底有啥物无共，无才调讲，无才调讲，你就无才调去保护你家己啊。伫我的讲法就是讲，你要抗中保台，上简单上要紧代志就是建立正经母语的台湾学，建立正经母语的台湾学。咱若伫即个学术上，伫学术上若讲到中国研究中国，就是叫做啥？中国学 Sinology 对无 ？SINOLOGY Sinology。若讲到研究台湾是啥物？台湾 Studies 台湾研究 Sinology 是一个规模足大的一套学问。台湾 Studies 就是即个懒懒散散的，遐有做一个。什么病院的研究，才有做一个语言的研究，遐有做一个经济的研究，安尼尔，无专班底的。实际上，敢真正是安尼？实际上毋是啦，毋是安尼啦。
台湾有台湾学啦，只是咱拢唔知影，现在咱唔知，咱就一直互人失眠啊！吼，几百年来，政府拢唔是咱家己的，拢是外来的。有人甲我讲，咩？即马民进党执政，歹势，即马民进党执政可能是咱的朋友，无唔对。但是伊所用的迄个公司叫做中华民国，是外来的实名政权。所以咱即摆还阁是咧互人实名，咱还阁是咧互人实名，实名久啊吼，就历史去用斩掉去，语言阁去用断掉，伊都无去啊嘛。所以咱即摆要找到咱家己是啥物人，实际上是有一寡困难啦。哦，有一寡困难啦。哦，啊，所以伫遮我就要提出一个我的讲法，就是讲咱来建立电金母语的台湾学。哦，因为咱去用实名伤久，所以咱欠三项，台湾人欠三项。第一项就是信用的信，信心的信；第二项望就是希望的望；第三项叫做爱，爱心爱情的爱。拄好基督教讲的信望爱，咱拄好欠这三项。咱对家己无啥自信，你若有自信，你早就建国啊！你无去就袂去，无去。你对家己无啥自信，台语敢有路用上？啊，研究学台语是要创啥？哦，啊，学英语就真好，学华语就真好，会当甲14个人沟通就真好啊！现在就要强调咱家己的少数的母语，哦，对家己无信心，对别人嘛无信心，唔知甲我欺骗咩？你讲个话唔知有影无影，对别人嘛无信心，对这个社会嘛无啥信心，哦，信。啊，望就是对家己无啥物愿望啦，啊，就去用实名遐久啊，就韭菜命、葱仔命，就有一天过一天就好，有饭通食就好啊。佮讲遐543要创，对家己无愿望，对别人嘛无愿望，对这个社会嘛无啥物愿望。你敢认为台湾的社会就有影会互你足有希望？那像嘛喊嘛，所以欠信、欠望、欠爱。你免爱家己，你知无？那像嘛无啥知，吼，可能是食一个较好的物件，买一件较水的衫来穿，还是牵一台足胖的车来驶，咁安尼尔？我看唔是。你免爱家己，你无啥清楚；你免去爱别人，老实讲嘛无啥，你嘛无啥会晓。国家讲你要安怎去爱这个社会，其实你嘛无啥知啦。哦，啊，赚较侪钱就好啊，敢是安尼嘛唔是呢？哦，所以台湾人因为去人实名伤久，所以信望爱三项拢无够，哦，拢无够，啊无够就真麻烦啊！你欠这三项，你要做什么代志，你就真头痛，唔知要安怎做，你就唔知，甚至你嘛唔知你目标伫倒位啊！哦，过来特别严重就是讲。哦，台湾人常常咱讲啥啊？台湾人汉子仔囝，对不？迄条什么2300万的汉子仔囝吼，哦，就爱叫安尼吼。台湾人看到台湾这个 image， 这个地图，讲是像一条汉子嘛。啊，汉子若肥大条是要创啊？要互人煎，要互人煮，要互人补来食的，对不？就是要互人糟蹋的啦。但是我跟你讲，这是农业民族对这个意向的看法啦。不过你若是海洋民族，哦，你知影台湾其实是海洋民族。哦，我之前伫这个咱迄个学文班，我有上课过，有讲过迄个海洋的国家迄条歌。台湾是一个海洋民族。哦，就对啊，这你嘛讲，100多年前，咱台湾是伫这个伫这个。海洋世界咧走动，咧做生意的国家，咱尾仔就是叫日本甲咱限咧，尾仔国民党佫甲咱禁山禁海，禁到袂放屎，所以咱站海边啊嘛，唔知影要安怎去收水嘛，拢袂晓，台湾人拢袂使晓收水，哦，这是无正常的，哦，啊，因为安尼，所以你变做一个农业民族的观点去看台湾，但是你看迄个欧洲西方人来看到啥？伊看到讲，这台湾是一尾海岸呢。
海洋伫海底是老大呢，你安尼受过人爱闪边啊，互你过呢。所以这个台湾人的意向，咱爱改。咱你要讲台湾先汉字，我无反对，但是你搁较爱就是讲台湾就是海洋。安尼你的信心会加一丝啦。我头仔讲迄个信望爱欠咩，你会当个补一寡。补一寡，你过来就是会当讲，会当。对只讲诶，真侪人拢认为讲用华语嘛是袂歹啊。其实这个社会，即卖就是华语的社会，咱嘛无好认啦，无好认啦，啊，但是你华语一直用到尾啊，我敢讲咱子孙50年后、100年后，你若一直用华语会去互对方甲你架去，甲你拆架落北啦。因为你一定用华语，你到尾啊，你迄语序，拄则张教授讲，你的语序、你的文化拢甲伊共款。我想恁应该有看到，即卖伫华语真侪人，就拢无讲，就拢讲推迟，无讲推延，无讲延后。咱较早是延后推延的，即卖拢讲推迟。咱台湾式的华语是讲早安、午安，即卖变成早上好、晚上好，对不？咱普通咧称呼对方讲敬爱的师长啊，什么？像比如尊敬的心，这种中国式的物件呢，无形中拢甲你洗脑，拢唔知影呢。台湾人的称呼是叫做阿爸、阿母、阿兄、阿哥、阿公，对不？阿扁啊总统，对不？阿中部长，对不？相反来讲，小英总统，他唔是阿英总统，迄就是去用洗脑，洗唔知呢，死唔知，我甲你讲，死唔知啊。人较早真爱笑人讲什么，向抱去卖。佮替人算钱，讲安尼无够，拢佮唔知吼。真正你若用一定用华语，你到尾就是死唔知，就是佮去中国甲你拆架落北啦。啊，你讲要建立台湾这个台湾学，到底台湾学是有什么内容通好讲啦？即卖中国肺炎，这个 COVID-19 叫做中国肺炎啦。我拢甲叫做中国肺炎，因为我是一个医生因为我咧读的是就是日本脑炎嘛，德国麻疹嘛，德国片嘛，香港卡嘛，这中国来当然是叫做中国肺炎嘛，这足正常的，唔是咱要甲骗上，是伫医学的传统就是安尼，伊就硬拗就叫做 COVID-19， 武汉肺炎嘛是因家己先讲的啊，所以对抗武汉肺炎上界有路用的物件是啥物？恁即卖挂喙暗。研究谁发明的，你知无？台湾人发明的。研究唔是别人，唔是美国人发明的，是台湾人发明的。我简单讲一句，讲台湾有啥物物件通好建立台湾学。咱进前得甲政府争取讲爱创台湾文学系。政府就讲台湾哪有文学？尾仔咱就编一寡日本时代的文学作品，互伊看讲或许有一些文学资料不足以成为一个学系啦，但是无偌久，你看咱有文学系，有硕士班，佮有博士班，对无？咱拢有啊。所以我要强调是，咱唔是无米，咱唔是善恰人，咱是好野人。不过咱好野唔知，所以咱当作家己是善恰人，咱当作咱无才着建立台湾学。咱若有法度建立正经母语的台湾学，你对家己就足有信心，你就知影讲台湾有啥物物件，值得咱去研究，咱去发展。若安尼，咱就有信心，到尾就有法度发展，就变做是一个家己的国家。像讲伫文学来讲，你知影迄个美国叫做乱世佳人，对无？咱台湾嘛有呢，迄个。美国是乱世佳人啦，罗西亚 Russia 是啥？战争与和平，对不？台湾嘛有呢，咱台湾嘛有呢，咱台湾的浪淘沙，知影浪淘沙的人，请你举手。台湾文学浪淘沙，可惜无几个人知，拜托你去买来读150万字，足赞，3本遮尔大，遮尔高，读开个个互你做枕头，迄足好用的，去买来读，像讲。这个音乐来讲，你知影柴可夫斯基的112就是罗西亚的人甲法国人赶回去嘛，对不？112庆祝因战赢。咱啥？咱是1947呢？咱1947
毋是甲来甲咱侵略的中国人赶转去呢？无呢，无呢，咱是甲伊讲你留落，咱伫遮共同建立咱的国家，咱是包容继续大啦。咱迄个音乐，迄个 level 是比112较悬足济呢。啊，但是1947知影的人，请你举手，知影的人，你看嘛，无几个人知影。哦，所以我讲咱是好野人，好野毋知，啊叫是咱是善车人，咱无啥路用，毋是安尼，咱是好野人会记，咱是海洋，毋是汉字。哦，佫有足济啦，吼，像讲你买鱼啊，迄鱼篮、鱼鳞啊，鱼篮要创啊，有啥物路用？无路用，对无？毋对，一片鱼篮会当价值30万台湾钱。你要信无？要信的人举手，无几个人要信，要是有人会信，无几个人要信。眼角膜你知吼？哦，眼角膜 cornea， 哦，角膜，角膜若歹去，你就爱等啥？等另外一个死人，伊的角膜要送你，啊，你就甲斗去，你才，啊，若无你就请命啊。啊，咱的鱼篮，咱的渔民。甲摕去做研究，拢总头到尾较有10通年啦。即卖会当做眼角膜，一块价值30万。你看你拢毋知啊？咱有足侪好，有足有价值的物件，你拢毋知啊？啊，毋知你当然就想讲啊，咱就无就善车人对吧？无物件，毋是咱是好嘢，毋知吼，好嘢毋知吼。佫有你敢知影讲迄个水库沉底遐落果仔糜啊？迄有啥物路用？你知无？毋知。迄吼甲摕来研究吼，会当做砖啊，起厝的砖啊。迄个起厝的砖啊，甲一般的砖啊比起来，有几项无共。一般的砖啊会生壁癌，你知厝会生壁癌，迄款砖啊袂生壁癌。迄款砖啊。防火袂甲烧去，哦，干那这2点就已经足厉害。所以咱讲水库下底的迄个落果仔糜、淤泥，迄照讲就是无路用的嘛，爱污掉啊，无水库的会变做无通滴水嘛，对无？但是咱甲变做遐尼有路用的，吼。伫2000年吼，英国发行一本。伫迄个杂志叫做《自然》的杂志吼，伊讲吼，台湾献互世界礼物啦，台湾 's gift to the world。伊的理由是讲吼，台湾是世界南岛彝族民族的原乡啦，哦，的原乡，所以台湾对世界是实际上是有足大的贡献吼。啊，佫有简单佫讲者，台湾咱自1970年代争取民主到即嘛。完全民主化，迄个过程，咱无受到足大的动乱，社会动乱，咱嘛无讲死真侪人，咱付出的代价嘛真少。这款政治转型伫世界是无发生，吼是无发生。毋过咱大部分人嘛拢无感觉，吼，对咱的好嘢毋知，好嘢甲变做散去啊，吼。所以，好啦，我简单安尼讲就好啊吼。所以我的意思就是讲，咱其实咱不管伫政治啦、音乐啦、文学啦、艺术啦、科学、工程啦、科技啦，伫各方面咱拢有足杰出的表现啦。吼，啊，咱爱知影，你爱知影，你才会去了解，吼，你才对家己才有自信，吼。啊，那你若知影有自信，你甲遮摕来建立台湾学。啊，咱后摆咱就讲，人啊问你讲啊，你台湾人甲中国宣不同，你就会当讲啊，对不？我拄要提供遐资料就真侪会当讲啊。吼，我会甲这个我的演讲稿的资料寄互咱学校，啊，恁若有趣味的人再来一讨。吼，我简单安尼讲就好，多谢。好，真多谢哈，咱接下来咱就开放各位会当来自由交换意见哈。啊，有人有问题还是意见无？啊，啊无咱是毋是请咱迄个咱即个演讲区哈
咱今年新科的迄个议员啦吼，朱正宪议员，来甲咱分享一下即个心得者，敢好？吼，未来嘛爱个，望咱朱议员呢，伫咱台南市呢，尤其特别针对咱即个教育台湾化即部分吼，个来甲咱斗相共、斗拍拼一下，无咱请分享一下吼。好，感谢，我感谢咱蒋维文咱蒋教授，还有感谢咱 Jenny， 还有咱的张医师，还有感谢咱郑局长，还有侪咱的关心咱台湾发展哦，咱贸易发展，咱的先进，还有咱台湾基金，咱的卢主任，还有看到现场所有咱台湾文学系吼，台湾文学系，所有咱的学弟学妹，我本身嘛是新大学生大家午安，大家。午安，大家好，我是朱正轩哦，朱正彦即届真荣幸会当伫年底大选会顺利来过关作为一个劳工的子弟吼，劳工家庭出身会当伫咱的市会来替咱台湾来拍拼，替咱即座城市来拍拼是真幸福的代志伫即个拍拼的过程呢，方向一定要正确，所以今日知影讲咱的教授有办到即个台语兼英语即个双语国家双语国家的即个。座谈会所以想讲来现场来学习一下，嘛真欢喜会当吸收到遮侪，遮真有提醒到咱一寡思考的即个方向的一寡讯息。讲实在，咱平常时咧选举咧地数嘛是拢讲台语，但是若讲要进入一寡较深入的讨论的时阵，我本身的台语的学习嘛，佫有真侪进步的空间。而且嘛真欢喜咱教授我即个机会啦。我想即个。贸易吼，咱的即个双语的即个政策，原底可能蔡英文总统伊的意思可能是讲国语，国语的意思就包含讲，着咱即马所有看到大家较普遍咱使用的几啊种的语言但是咱透过今仔日即个座谈，咱甲了解讲，咱若真正要甲咱台湾的即个主体性来提升的话，那来做着即个台语来做双语的其中的一个条啦吼，大旗条。用台语来做的话，可能是对咱台湾未来要继续深化咱台湾人的意识上有帮助的一个方向。这个方向要讲实在，咱要杀动吼，这绝对是一个困难的代志。嘛是因为这是困难的代志，所以得到咱来努力来拍拼。因为主要头拄嘛有看到迄个数字，头拄咱蒋教授一开始展现出来的那个资讯，就互咱做震撼的。就是讲咱少年辈的朋友，即马剩7%的人。可能人工就是无到7%的人有咧使用台语，即个语言呢，伊慢慢未来都有可能会去用消灭，即个消灭的过程，咱若要来主动的话，就是咱即马一定要有行动，若无行动，即个状况就是继续恶化落去。所以咱看到咱，包括讲咱教授嘛，拢足关心咱的总图书馆，总图书馆即个所在嘛，爱就是咱即马伫永康才有一个新的图书馆，即内底其实一寡台湾文学的一寡相关的。即个力量真正是相对较薄弱所以咱即个所在要继续加强互咱的囡仔、咱的后一辈，不管是伫学校，还是伫社会上，还是一般的生活顶悬，也当使用伫贸易的即个机会，当增加提升，这是上重要的。语言就是爱会当使用即个所在呢，咱有机会嘛要拜托教授，还有咱侪咱台语的先进继续甲正选提点嘛，互咱在座所有咱台湾文学系。台湾文学系遮的学生，咱的学弟妹嘛，拢是真重要的精进这个部分大家一同来拍拼剩的时间留互大家继续来讨论这个议题。我是朱正轩，真感谢，谢谢。多谢哈，多谢。是这个其实咱讲到这个华语真侪人当然可能讲用华语对咱有真侪好处啦毋过咱换一个角度来讲歹处嘛真侪呢。咱讲举一个实际例就好咱即摆做者假消息、假新闻啦为啥伊会遐紧就当用出来？伊嘛是用中文伊甲咱简体转繁体、繁体转简体足简单的嘛。各位你甲想看嘛，今仔日咱台湾你若全部改用台语啦，全部改用台语罗马字啦你看中国迄几百万的网军伊拢无头路啦，伊拢爱定学啦，干那要学台语，佮学台语罗马就上无学4档啦。咱台文系大家头路拢足好，足侪头路因为你干那教台语就教袂了咧你干那咱若改用台语啦，或者是咱个改客语嘛无要紧呢。
就莫用中国话吼，伊遐网军的99%都拢无去啊啦。这就敢若袂输讲哦，中国甲越南伊嘛是2000当来嘛像死对头呢。啊，中国伊要去越南做网军吼，真拼的啊，因为伊要先学越南话啦。啊，你一当个才学几个人，中国人有几个人会晓越南话，就足少的啊。所以伊网军就无法度发挥啊，你无法度讲哦，今仔台湾什么消息呢？伊就下晡就随假消息就随出来啊。因为你讲中国伊拢听有嘛，对无？只是腔口差别无共尔啊，所以这是上基本的99%，咱就当过滤掉遐资讯站的遐对咱不利的资讯，就拢咱过滤掉去啊。好，啊，接下来咱阁有几分钟的时间啦，哈，毋知各位同学敢有啥问题？若无咱是毋是我请咱即届呢，咱基进党哈，嘛是各位诶学长、各位学长哈，咱这个品信哈，罗品信哈，嘛是各位学长哈，啊，咱即届基进的表现嘛真好呢，啊，嘛是第一届有史以来哈，伫咱台南个高雄啊，选择即个市议员吼，啊，伊嘛是长期坚持着台湾的核心价值。你只要当时坚持的时阵呢，绝对会得到肯定哈。啊，无咱请伊啊代表甲咱讲几句话哈。大家好吼，因为咱迄个钟林医生有行程，所以先走啊。我无想到讲魏文教授会请我起来讲话吼，所以我是因为这个双语国家的政策其实嘛催促了真久。啊，其实魏文教授的这个想法，我感觉真趣味，就是过去咱一直咧讨论的，就是是毋是双语国家会存在这政策有可能会排斥着本土语言这件代志。所以这其实嘛真侪人咧讨论，尤其是咱本土语言的社团嘛拢咧讨论。但是其实魏文教授提出另外一个更较，我感觉真趣味的一个方案，就是用英语，因为即马其实现阵是本土语言的这个状况已经是真，其实嘛无啥，应该说无啥物改变的可能性啊。所以即马是毋是有一个可能是咱用英语来取代掉咱的华语这个部分？但是我嘛要提醒一件代志，就是讲，咱其实本土语言嘛是非常非常的重要，咱应该要为咱的上基本的幼稚园啊，甲咱的国校、国中、高中，抑阁有咱的大学遮的升学，咱的遮的制度性的部分来去催促。所以咧，刷落来基进若是已经入去议会内底啊，咱会伫个地方内底提出一寡政策，就是咱毋茫讲，咱除了咱的幼稚园有一寡较浸水式的一寡教育以外，咱的国校、咱的国中、高中，咱是毋是有可能有一寡实验的一个学校，也是讲咱的台语专班来作为一个即个催促的一个可能性？因为咱认为讲，咱若是要台英双语国家，除了英语，可能咱已经有真侪教育的时数以外，咱的本土语言，咱其实无一个正式的本土语言的考试的制度，也是讲咱的升学的制度。啊，咱认为这是上界重要的一个部分。所以刷来，咱会继续来拍拼，来催促这个台英的双语国家。感谢大家，谢谢。好，真好哈！我嘛补充一个资讯啦哈，各位，这个马来西亚哈，因遐华人敢若占2成尔啦，因大多数拢马来人哈。啊，因的华人呢，虽然敢占2成20%尔哦，毋过呢，因有华语的小学、华语的中学1300几间啦。所以你也看，那马来西亚遐华侨来个台，中文人讲啊写叫啦，你看。马来西亚国语是马来话哦，人伊就用阮因遐20%华人会当有小学、中学1300间啦。啊，咱即摆干若要求讲吼，无咱台南市有一间啊，即个台语的实验班，到即嘛无，全台湾嘛无一间有台语的实验班啦。你看这有含嘛无含？干若互咱一间啊做实验嘛无呢？咱含选择都无呢？咱敢知？各位今仔日。你是查甫要娶查甫的，你有通选择；你查某要嫁查某的，拢会使。咱即样重新你当选择安尼。今仔日我要选择，我囡仔要用台语来上来读册，无通选择呢。我要选择用客语来读册，嘛无通选择呢。安尼讲民主，所以咱是民主是摆开的呢，咱是条件性的民主尔呢。咱尤其是语言的部分，咱拢是迄
中国的思想文化价值绑条，咱家己唔知呢。咱伫语言顶完全无通选择呢。被逼囡仔，你只要去读册，为小幼稚园、小学甲大学，咱拢无通选择呢。安尼哪是民主，对无？包括讲实验学校的校正都无啦。所以我讲咱在座吼，咱才有主议员，个咱理议员长吼，若会使上无咱台南实验台语校，这实验班这敢做袂出来，对无？咱都有专英语的国际学校，专英语的实验班啊，是安那含台语的都无，对无？这敢有啥物困难？伫现处时法规内底拢会当做，但是咱就是含这嘛无。好，这是我做一个补充啦吼。过来，咱迄个 Jenny 再嘛补充一下吼。我惊足够话啊！其实摊大即摆拢线顶拢看有对嘛。其实我即个我的册吼顶悬有，我其实有2本啦。头前是宋 Elizabeth， 后壁是 Eliza。Eliza 就是台湾第一个女宣教师。即2个人呢，尤其若是伫咧台南人，恁应该拢对伊若有真侪认捌，因为Elizabeth Christie 伊过身了后，伊待伫咧台南即个南山公墓，南山的公墓。Eliza 呢，伊是中营女中的创办人，伊嘛是第一个甲妇人人、甲囡仔、甲白话字牧师娘。即2本呢，英语是我写，但是台文呢译者有一个嘛是恁台南府城的迄个囡仔，伊嘛伫咧线顶叫 Jessica。另外一个呢是打教乱歌团严永玲的看手叫陈阿宝。即个译者呢，因即马拢伫咧线顶，恁会当甲因说嗨，但是因讲叫我莫 Q 因啦，因有起来听，是甲大家人讲，其实阮大家人做伙来做即2个绘本，因为阮对阮的后一代母语即个意识，我是感觉讲一定爱甲伊传落去。我家己吼有2个囡仔。我带2个囡仔吼去公园佚佗的时，我伫咧苏格兰的时吼，我嘛拢甲因讲台语，足自然的啊。边仔的妈妈嘛拢知影讲你甲伊讲台语嘛，嘛拢足自然的。但是我转来中华民国了后，我去带囡仔去公园佚佗，我甲伊讲台语，边仔就有妈妈甲我讲。他好厉害哦，他会讲台语耶！我最近我一个朋友嘛是阮南社的秘书伊甲我讲，后一回你若阁听着安尼，你爱甲迄个妈妈讲，迄个是安尼啦。你敢有听过讲狗仔会汪汪叫是很厉害？那就是特异功能我的囡仔会晓讲母语，迄就很厉害嘛，足奇怪系其实真正的啦，台南正做台湾的首都府城，阮应该爱有一个专母语的学校对台南出发。因为其实这真正无困难，对幼稚园开始，对小学校开始，这真正无困难。因为阮苏格兰拢会当做会到，我无相信台南做袂到。前一阵今年的8月，我嘛有带 Edinburgh 的议长。你若有去注意这个新闻，我嘛有带 Edinburgh 议长甲台南市长伫咧线顶交流。因为阮希望正做一个国家的2个首都，应该爱对文化开始来做交流。阮所有的人拢已经咧做阮希望台南会当 catch up。Honestly，议员嘛靠遮济遮后辈。阮爱做伙来，甲即个代志爱完成，对台南出发，真大愿望，多谢。因为咱时间真有限啦，最后我就做一个总结啦，确实咱即摆呢本土语言其实资源是上少的啦，免惊讲英语起来安怎，其实英语的资源早就拢有咧做啦，校为10档外前就拢不时来咧
公文讲吼，若用英语的咧，上课呢老师有会当算加学分啦，吼，算迄个钟点数啦，等等啊，是讲奖励，早都拢做几十档的啊，拢免紧张啊，只是即摆有正式讲出来尔啦。啊，台语也袂受影响，因为台语就像我暗暝啊尔啦，较少嘛是安尼尔啦，袂影响到啦。即摆是啊，华语啊，你惊到要死啦，因为会影响就是影响到华语上济啦，中国影响上济啦，所以即摆中国啦，因袂见效啦。拢咧加好说讲哦，英语也起来第四恁台语，恁大家起来反对哦，迄叫做照刀杀人啦，还了解无？因咧烦恼是烦恼，因华语的时数用减少啦。啊，咱台语讲歹了，就穿一条内裤尔，是搁安怎？无要拢免穿裤哟，就敢穿一条内裤啦，一礼拜一节尔，是要那个减袂落啊啦。会用减的就讲华语啦，因为伊一礼拜头5节嘛。理论上，伊来甲咱病悬病大透，讲伊5节，咱敢1节尔啊。伊咧食满汉大餐咧啉，咱咧啉按摩啊，透迄个代志啊，所以咱就是爱坚持，对家己母语爱有自信啊，咱就先用台英双语为遮，这是一个策略性的一个做法。20档后，等咱的母语健全了，咱的母语就当到达甲人病悬病大啦，咱就先为这个台英双语国家做起，咱今仔日的时间。因为真有限吼，那咱等下当然若啥问题会当私下，再甲咱这个来宾大家做探讨吼。咱今仔日这场的这个座谈会就先到这，后盖咱嘛佫会陆续佫会办啦吼。咱这今仔是先一个起稿做一个开始吼，大家来做一个讨论咱今仔日座谈就先到这咱这门课嘛先到这多谢大家新闻的安主席多谢。好。